的那个东西的。哎呀，看看脸熟的吧，应该。看的时候，我对他有一点信心，因为像上一次的那个 lecture， 是我第四次讲的。你们听过的话会知道，我一次一次把它扩平。我在实验，可不可以这样讲？讲科学，实际上对我来说，哲学不是一种知识的传授，是智慧讯息的传播。所以，假如我实验了四次，上一次都还没有把智慧的信息给你们。我真是难过了，我昨天晚上赶快又听了一次，哎呀，我真的难熬，我要再感谢你了，给我一点信心。所以，总而言之，因为人已经太老了，就是必须要讲真话，也是经验的问题，也是知识的问题，也是一个过程。时间已经到了，到了什么时候你就要做什么事，不做你才负责。不是我一个人是这样，每个人都。所以有的人说听懂或不懂，我觉得这根本都不是问题。懂或不懂，不是对我对外面的事情懂不懂，而是对于你自身来说。所以懂或不懂要问自己。问题解决是靠自己，怎么走一条路，不管是靠自己。我必须要告诉你们了，我活到60岁的时候，才有了一点真正的信心。70岁我就没有，80岁我有勇气，我能活过来。也就是当时面试我面老师，我也没有考。对这些问题。基本上来说，通通是来自于我在台大的东西。就像我们上次说过，我们可不可以考虑一件事情，思考一件事物，好像没有人思考过一样，一片空白一样去思考。不是那个东西没有人思考过的，你那个头脑要纯粹的像没有东西。我是有这个意图是说这个话，但是我发现在当时同学也好教授也好不知道我在说什么。我希望你们在哲学世界里头并不容易进去，这是一个敲门出来，对我来说，我就是在敲门真正的。我想要去思考的真正的问题，很多人都思考过，我到底是有没有纯洁的、纯粹到那种思考的程度去进入那个门，重新考虑那个问题。我现在这样讲，我觉得比较辛苦了，但当初我讲不出来。没办法回应，所以我曾经是有另外一句话，今天给你讲出来，我就做了这个东西。可不可以用我自个儿的思考本身变成哲学？原因很简单呐、我每天上课，每天读书，都是一些既有的东西，都是完全没。你说你按照教授要书里面文字里面记录的这些东西，你认为你已经完全懂了，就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没有一个文字达到那种程度是把这个真相说清楚的。所以我上次举一个例子，那个威廉斯坦讲，
真正要表达一个问题，不是逻辑，不是形式，不是符号，这个图形。就好像我们碰到一个汽车 accident， 一个撞车了，一个事故，很多人就会提问。比如警察在问别人，那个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没跟你说，没跟你说，说的逗你一样。问题是说，那个图形可以还原吗？它发生以后，那个图形一直在继续呢，它一直在变化当中呢。有没有那个真正的 original picture？ 你能不能够完成一个 original pictorial explanation？ 就是哲学家讲的，我懂他的意思。我跟你讲，它只是整个人类文明怎么去做出来的，做出以前做的过程，做出来以后结果，讲的是这件事情。但是我看很多其读文献在等等，他不会了解到哲学家真正做到这个想法，只看那个文字的结果，那个警察就只看那个报纸，那个法官就只看他那一对法律解释的那个话，真正的那个原来的图像和事件完全不一样。所以这种情形里头，你可不可以单独的你自身去思考那个图形也好，这个过程也好，而且是在哲学里，你的思考变成原来的东西，你的思考爆发全部的爆发的过程。只要你不能够这样思考，你永远在纠结当中。我看那么多著名的教授，尤其是你们有没有上网去看那个耶鲁哈佛？他是讲的很难讲，我总觉得没有触及到那个哲学世界里面的事情。哲学世界里面我们是很难讲，比这个现象界麻烦到千万倍。但至少你在按照你自身的思考在思考这些事情啊，你知不知道你自身的思考是什么？我觉得当初我讲这个话的时候，大家也不知道我在说什么，所以令我最不喜欢做，但是偏偏都碰到的事，就是学生找教授，从中央他希望他开一个名单给他，我从来没有过，就说。假如论读书，我回来我怎么找？我看书的话，不需要教授给我看。但是问题是说，就算书单开给你，那个教授以什么背景开给你？那个书里面又是以什么背景说出来的？对我来说，这才是问题啊！统统在文字后。没有那么清楚的既有的文字记录，把自然和人生变得全部的来说出来，从来没有。我知道，我也想要一个终极的答案。我在寻索，你去找。我告诉你啊，我找了一辈子，今天我更清楚。更清楚那些不完善的关系，那些更清楚那些我们不能清楚的事，我更清楚。然而你对你知道或者你不知道统统清楚的事，在这些世界里你才算是稍微清楚的。再加一点勇气，你
所以这一种经验就是我再敢提三个第三个问题，我再说希望这些怎么想也逃不出心脏学、伦理学和哲学，虽然他们附带都有哲学的问题，但是我觉得他们讲的美学不管啥，真正的美学是这三种哲学的基础背景，就是形象学也好，伦理学也好，知识论也好，啊，中国人讲道德哲学也好，讲自然本体论也好，只要你说你要去表达，最后根本就没分别。好，这是第三个问题，更没有人理解我。他们觉得那些理论里面已经够。满足他了，你说为什么我会这样，我也不知道，所以我在典藏，所以我在改那样讲，好像有什么力量从我这儿通过叫我这样讲。你说为什么我做这件事，可能别人是没有过问过，别人也没有实际上这样做，看来很多人都没有这样做，他也不会提出这样的问题的。结果中国哲学、西洋哲学在台湾走通，因为我们不知道那个里面包含哲学的真正意义的内涵，那个动量在哪里，又不知道。八十多岁我已经讲过了，所以。这种情形之下，这三个问题背后是美学的问题吧？当然，这个美学讲的不是艺术，因为艺术只是文明文字以后文明语言一个 branch。后来我懂，我当初靠想念知道的问题，原来是整个人类文明怎么创造出来的。你说我当初二十几岁头脑里面怎么会想到整个人类文明，我真是不知道。后来我真正就知道，我指的是人类，是世界，不是中国外国。你说我为什么会这样想，我也不知道。所以真正哲学世界里面，你不能再像过去一样看啊，那个是希腊时代啊，那个是中世纪，那个是康德时代，你不能再这样一个阶段一阶段来分了，没有意义的。你不能再看说是啊，这是中国哲学，那个是西洋哲学，那个是什么什么哲学，区域性来分也没有意义了，时代来分，理论来分，在我来说通通没有意义。后来我才慢慢了解，现在大概当然。我把我自个儿定位在一个人的地位上，五十多岁我知道，原来我指的那个人是人类。我到六十岁知道，我这个人没有自我那个东西，那个自我是假的，是设定。自我背后就是。那一个人和所有的自然和人类是息息相关的，是人类，是人类。我三十多岁前我知道，我在找的是做哲学世界里面的事，以古董人类世界文明发展史。走路，我实际上是一个，我就把这个或者一个做不了。你懂了康德，你不懂中国发展和世界的关系，你就不知道康德就是为在人类文明地图在哪个位置，你不知道。换句话说，你讲的那些东西悬空在那边呢，你不知
道的，但你这边有词的，因为什么？你有很多你的背景知识，背景知识讲来的话都是 random 的，都是捡便宜得来的。这便宜的知识，对便宜的知识抄了一个理论，抄了一个道理，那个不是真的。但我国内工作都信任这些东西。你写论国学论文，当然别花钱，那个学习过程当然都借用。越多越好，但你到了某一种年龄，你必须要懂得那个文字后面指的什么意义，那个人是怎么回事。哦，后来我才找到，原来我懂这些，我不是先懂那个道理的，我是先懂那个人的。那个人也不知道，你要懂他的道理，只有一个地方可以，科学。所以就把人请来，通通的用形式设计，一个功，一个符号，一个定义，然后你按照逻辑推理，做出很多知识，没有办法，它不一定是完善，不一定是真的对，完全错，不要忘记，它是社会，二十几，千千人。所以坚信科学家都不可以，这基本上来说可以叫 excellent 公社化。所以就在这个世界里面，我们才可以比较任性的相信自己和做你自身的事。你一旦稍微超过这个范围，那非常的困难。换句话说，超出那个符号设定的科学实力，你不要太小看科学的，你不要不爱好它的，那是另外一回事。就我没有数学能力，那是另外一回事。但在哲学世界里面，你必须要处理这些问题。我们稍微知道那科学的意义是什么，做科学的人，那个人是做些什么事，他可以把相对论和他爱因斯坦分开，但是你要去真正懂相对论的时候，你可以把他的思考的结果和他的思考本身分开吗？所以我讲到这种问题，就是刚才我们李大师问我，说那个建筑是不是一个土著？是一个土著，但是这个土出来的时候，你只能够感动。土怎么出来的？那才是建筑的问题。那个土怎么出来的？是在你头脑里面那个 idea， 什么意思？这是柏拉图的意思。你做出来了，那是个咖啡，因为现实因素中加起来，你把那个 idea 变成一个 picture， 变成一个 structure。你头脑里面没有那个真善美那么完善的智慧的 idea， 你怎么去设计出有功能的图来？我觉得这也是大家很容易误解的，它不是二分世界了，什么什么，那不是那样子的。那人的创造本身就是这个样子，哪里是外面的事，根本不是。你有什么材料，你有什么线条，你有什么色彩，那个东西通通在里面，都是一个基础。现在建材更标准，电脑绘图更标准，什么建筑都可以做。但你问题说，你怎么利用这些材料？啊，那个背后的东西是你的，不是外面的，这才是问题呢。总体来说，柏拉图叫做 idea， 就包含着他我们习以为常讲的，什么是音乐？音乐是真善美。哎呦，我心想。
这三个字的朗朗上口的一个都有，但是到底怎么行？所以碰到这种状况，我是要在你应该说的，就是时间变长了，要清楚一点，我也觉得啊。这酒我是特意在那个弯的时候，上一次我们就讲到一个问题关键点，那个姚鹏没有来，我要回答一个问题，就没了，经常回答。他问我说那个我在书里面说中国象形文字和那个拼音文字完全不相同，产生了不同的逻辑和方法论，我把它叫做意象逻辑。意象逻辑形式逻辑，后来我们变成现
我所以说这个离子，这个代表的是所有人类文明，你只要用符号和文字思考，通通离不开这种拉扯。这种拉扯，现在我们很清楚了，这 linear 线性。线性思维，本来线性思维本身，这个开始的地方通通是设定，没有一个说一个字一个词一个推论把宇宙真理完全说出来，没有那回事，没有人有这个能力。所以所有通过线性思维，用文字好，用符号也好，你做出来的成果统统是设定。既然是设定的，就没有设定的部分存在，所以怎么往前跑，按照你的设定都会变成不定，按设定。你把许多不确定东西拢在一起，结果有什么东西？这个就是矛盾，就是那个 paradox。这个到现在数学太清楚，所以像这种情形，所有的线性思维都离不开是这个样状况的话，但你实际上你还是想要办法找到一个终了啊、终极啊、一个目的啊，或者一个圆满的结论啊，好比罗素一直要找那个原子命题在哪。第一命题在哪里？形象学的一直找 the first principle 在哪？人类学喜欢找那个 the very original 啊，那源头。那么你去找这个源头，不是造一毛，就是你会再回到你原来的设定本身去，什么意思？这叫做 vicious circle。恶性循环，只要你有能力把你的设定走到极限，你只有一条路，前面没有东西。好比说我们自然说一二三四五，你数数你觉得很有成就，对不对？哎，我觉得很热，特别热。所以你是不是觉得热？不会，来对。别看我很沉默，其实都很紧张。你们是哪里的？哎，因为我想到这一开始就已经想到我的重要前提。对，这样你是。那古典数学还没想到这个问题了，就到现在，严格来说，到十九世纪人类才懂这个问题。十七世纪开始什么意思？我们顺便提，就是本来这个自然数的问题，清楚很准确，但只是在 n 和 n 加一项之间是准确的，是有效的，不是准确的，是有效的。你一旦超出这个范围，你就不再是那个正整数的自然数的序列。所以有两个数字是很难加一判断的。对，一个是零，一个是无限大的问题。
或者湿气渗进，我们认为它是 natural， 是肯定的。但现在觉得它的设计根本不定，因为什么？因为有两个是我不能够解释的。但是在实际世界不会，partition number 本来不是问题，但是到了实际世界，因为几何学发平行公式证明发生了问题，顺便使整个数学的基础。因为什么重要？因为这两个数算不算是正整数序列里面一个自然数？听说现在国小数学里的要把零和无限大，尤其是零，列为正整数序列，这个是不能算是完全正确的东西。你把数当作是自然数的话，本身就是矛盾，它不是自然，但是可能几千年慢慢人设定出来，从印度开始，传到阿拉伯，阿拉伯传到欧洲，开始这个。假如你不考虑这两个数的时候，在现代数学来说，哎呀，这问题多多的。你怎么能说一个东西叫做一，那个东西和那个东西之间又是一个一，而且一个序列下去每加一必增，就是我们现在讲的归纳数。换句话说，他会考虑到说，这个设定的序列的基础就是这里。你没有从那个没有数中变成数，无中生有啊！你觉得蛮厉害的。你既然有那个数，那个数为什么会没有最后的数？无限大。所以很可能我们那个观念里边。是先有这两个东西，然后才设定成这个东西的。换句话说，零和无限大是另外一种数的序列。其实现在我看到这个，这就是在有。
考到了你是听什么翻译？通。啊？套，就这一套。这翻译好啊。其实他是在还原，你用不同的方法说同样的事情，你意思是句。所以这种情景里面，你看，到现在为止，我们用金说论以后的符号逻辑以后的事情，你们也不要觉得这个数学完全不相干，其实这个都很简，关键还是很简单的。我坦白告诉你，你想到中庸，想到道德，那它是难的东西。你拿什么来当标准？你拿孔子当标准吗？是不是？懂我的意思吧？真正难的东西是人里边这些东西，不是我们说出来的这些东西。说出来的东西你是你不行的。其实基本上都是那个关键的，还简单。所以我研究数学这么久，我们又不需要去运算它。我现在知道这件事情到底是根据什么，一个思维模式，一个 mode。所以，就算你演变到符号逻辑了，你用更基础的观点来看自然数来推演，它也有极限。最明显的例子就是像比例和相对论。到最后不是不定，就是没有办法说明，或者是就是保。所以我们看得清清楚，人类文明进行了几千年，用各式各样的方法去做出一些成果来。这个成果最后我们把它归纳成象限思维的时候，这是一种很清楚的说明。这是什么？这是没有把人记在那里。没有把人的复杂的东西计算出来。好了，这种假如是线性思维，结果是这样的话，还有一种线性思维和这个是不一样的，好像是比它更进步或者是更落伍的东西。那个东西叫做分子，这些东西都是符号。符号很简单，就是不涉及你的内在的任何性格、情感、欲望、想象，不涉及。我只涉及我最简单的那个 central thinking， 最简单思考模式和做出来的最简单的符号形式。但是毫无疑问，这些东西自古以来在西方畅行无阻。但是他也不是说他没有想到和人相关的符号以外也有是什么东西，就是符号以前人怎么表达。也许我不会用自然数，不会用逻辑，不会用自然的思想力，不会用这些东西。那个时候他有他的逻辑，他有他的符号的性格，那个东西叫做这个和这个是不相同，非常的不相同。因为我们可以用文字写诗歌，用文字写小说，那里面包含的事情太多了。你说把人的欲望统统解释清楚的，你可以量化吗？是不是？你说你一个想象力画一个图什么的，那个书用多少颜色或者怎样的，也许可以量化，可以像自然数这样的量化，那有可能。所以这个文字里面出现了很特殊的状况，就是我为什么想不了，我也说不出来，我已经知道，我确定是这样。这个文字非常和这个这些符号，我们看得很简单，就是从希腊到现在的欧洲，中国当然也有，中国比这个讲的还差的。尤其现代数学，现代物理根本不能比。但是文字实在不是这样，就是人会用符号
那用的是符号，符号很简单，对，用的是文字。文字和这个符号不相同，最大特色就是和人之间相关。所以这个文字本身天生有一点点图形性、艺术性在，这是和这个符号是不相同。但是这个文字不知道什么人，应该上天吧？他以喜马拉雅山为界，我们都同时经营。啊，不是华西呀、啊，华西话就是雅利安那个西的。往喜马拉雅往东，就是越过喜马拉雅山，就是中国，新疆一直到东海、黄海。所以这个和这个竟然是完全不同的文字，这是非常奇怪的事。这个文字我们叫做象形。换句话说，这个世界天生因为文字而分成两个世界，但是在科技世界里，全世界都一样。懂我的意思吗？你就知道科学多么伟大，多么成功。但是在文字世界里面完全相反，拼音文字当然我们讲过了，这个来自希腊，来自希腊有两个来源，一个是苏美人发给的这个，就是两个流域，这个叫做楔形文字。楔形文字基本上有点像符号，还是有点刻的。再一个就是埃及了，埃及图很多，就希腊人把这两种加在一起，把埃及的图拿掉，变成声音，然后这个符号和这个声音结合起来，这个叫拼音。拼音文字很简单，就是去图的文字。那你说把它读去掉了，不是更好用吗？给克服困难，盖遍全世界。现在你越过喜马拉雅山到中国，你也是被科技整个征服了。你不工业化的话，你根本没有征服。所以把这个埃及的图拿掉，变成符号，才形成功能性高的楔形文字。发达的拼音也是希腊的拼音，没有想到这个文字行销全世界，打遍全世界。这个结果是什么东西？假如你保留象形，就是你保留了图形，你画一个杯子当一个图，你讲杯子就画一个图。你说一匹马，你就画一个马，声音也是那个马，图也是那个马，就是保持了图。换句话，象形文字就是保留了图形而有的文字。这个是去图形，去图形之后，这个变成拼音文字，它的最大特色是什么？它不受图形的限制的，干什么去的？抽象思考。用符号抽象思考，声音法就是这样来的。所以科技问题不是我们现在看到那种科技的这种状态，这是一个结果，消费品，这是一个结果。真正的科学是在欧洲，尤其从电子学到现在，或者说十七世纪。天文学一直到现在为止，这一部分，第一部分的根本根据就是从拼音文字所形成的最大的抽象的思考能力。我可以随便造符号，随便给加点征服，根号什么，从头创造出来，这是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所以，假如是。
懂哲学，在现在来说，懂西方哲学，你不懂西方科学，怎么会是一起？懂西方科学，你不懂的抽象思考，怎么会是一起？你要想懂抽象思考，不懂希腊和字母的来源，怎么会是？后来我决定，我知道，那个 Francis Bacon。写一本书叫《从语文》。假如你不懂得你怎样去创造工具和应用文具，你说你有高度的文明出来，那不可能的事，懂得吧？所以你看那个工具和那个抽象思考之间，它的结果就是科学嘞。你把科学拿掉，还有它什么？你把拼音文字拿掉，你还有希腊这样延伸出来的现代的科学文明吗？没有。不过其中有一个问题很值得我们考虑，当然大家都是不大会注意。很有名的一个例是说，这种拼音文字抽象思考使科学发达，影响了整个欧洲，现在遍及全世界。它一个最大特色就是它的文字里面把图形拿掉了。但是有一件事情指出来，你把图形拿掉了，形成了科学了，但是在人文上你有很大的缺失，你不能描述你的情感。当然也不一定啊，像你昨天还算过一个入到了康纳，他就想用数学把人的所有象征都描述出来，不能量化，这是不可能的。在科学家有一些过分推广也是这样，就像现在那个好比程序，可以把时间，可以把宇宙的全部真相激发出来。你从数学里面推，可能有一个方程式出来了，是可能的。那个方程式是不是那个宇宙本身，这个带有疑问。就像量子力学看到的，那只是你操作仪器形成的一个局部的现象，不是那个宇宙本质性的实体的东西。我说这个话大家懂我意思，因为你这个过程里面统统是设定的，而且当你设定那个对象的时候，它比较相当于设定一个物理空间。你天体也好，你用火车跑也好，你子弹怎么走也好，这个和设定一个符号是一样的。你设定的，你可以有很好的依据把它用数学描述出来，不会不合理而已。它不是绝对的实体呈现出来，不是。所以像这种情形。很明显的，这个科学的疑问，量子力学被怀疑，相当的没有最后的实验证明，这个都是可以想象知道的。因为什么？当你把图形拿掉以后，所有的对象是你去设定的，你设定一个空间也好，你设定一个符号也好，你设定一个物、一个衣服也好，一个 symbol。当你去设定它的时候，实际上你是把你自个儿切开的。那是我的对象，我在这里，我没有在我的对象里面。但是我们发现量子力学就碰到这个问题：假如你人没有参与到里面，你怎么确定那个数学描述的现象是真的？是不是你自个儿观察的？是不是你设定的仪器用那个中子来撞那个原子撞电子光量子怎么可以计算出来？那是那些 particles 本来的就是出现的东西吗？还是你不撞它的时候，你不去观察它的时候，那个物理世界根本是另外一回事？懂我这个意思吗？你
想象那个山多漂亮，什么什么什么，你形容哪一套衣服什么啊，写天花乱坠，还真。那你知道什么？那个山本身是不是这样？那个山四周整个也都是不是这样？所以这里面有一个很大的矛盾，这个我们看得很清楚。就当你设定的时候，你明明在那个被你设定世界不可知的整体里面，你也包括在，懂这个意思吧？但是你说设想，你和这个对象没有关系，主观就在我在外面，客观的对象在那里，我把它设定出来，我用我的抽象思考来解释它。明明你在他的里面，你却设想你在他的外面。我告诉你，科学思维本身设定法本身就是一个我，懂我这个意思吧？所以现在大家都很清楚，那个量子力学，你不去撞它，你不去观察它，根本可能是另外一回事，也说不定。所以有人设定说，很可能有一种，也不是光量子的东西的粒子，它是一切的根源。那个根源的世界，是在所有我们设定出来原子、电子、中子、微粒子，包括所有这些粒子以外的那个真的世界本身。你在那个真的粒子的世界本身，可能一种粒子也说不定，一种粒子就是一种放射、一种辐射、一种光、一种力量。很可能那个世界里面你没有触及到，你不知道，你只用一个设定的主体在这边，然后设定了对象，然后又设定了仪器，然后又设定了光速，然后设定它怎么撞击，然后你计算出来有量化，是不是？假如是那个原本的世界不存在，你撞什么撞？你人都没有的，很可能我们觉得我们这个人都在这边，一个东西，很可能是。就像佛家讲的，我们都是假象，很可能我们都只是一种波动，这是没有，也不是没有可能，可能有时候就是这样。但是当我们觉得形成了这个个体的时候，这个体和个体之间，个体和物质之间，个体和我们遭遇的现象之间，它就产生了一个世界。假如只是这个世界而已，我告诉你，这个世界就没有了。至少有一个空间比这个大的世界，把它这个世界放进去吧。至少我们有头脑思考，我们把那个对象放到那个空间里面吧。至少我们有思考，我们设定那个原子模型放到那个空间里面吧。但是问题是，空间怎么解释？时间怎么解释？所以这些问题在现在来说，这个已经很正常了。科学的矛盾自身也，他们自身也知道；数学的矛盾，他们自身也知道。物理，相对的量子理论，他们都知道。这里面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大家不会注意的。我上面说的，大家可以知道吗？是不是很烦？你发现没有？你将来小学都会走，一定要走。知识已经这样发达了，对吧？我说二十六到34，一直到38，每天都在读数学和物理。对，你们都知道那个公民会吧？我差不多30多岁，我们有一个3年。我们讨论的问题就是搭到一个，在当初呢，几十年前，40、50年，真的搭到一个，我相信台湾没有那样讨论的高度。可惜后来那个录音带找出来了，
然后是跟科学的事实是这样的。你说和这个善意文这个关系在哪里？我举一个例子，很有趣的一个例子。这个例子是说，这个把它的啊，哎，今天我写的蛮清楚吧？我记得我写的蛮清楚，最清楚的就是在师大分部那个讲方队，哦，讲多新华路吧，年级的，方队那个天地先生。康有的知识，你都懂这些东西，你就晓得西方为什么要有知识了，就知识的保障这些知识，就是先验综合面积如何可能，对不对？他说什么？他说有一种sensibility，有一种是感谢在我们那个。使一个物象是一个物象的那个感性式的，它就是时空控制的。这个对错不知道，还要这样设定没法讲。你叫我来看康德的话，康德每一句话都有问题。你说感性，什么叫做感性？是这个我们说的这个概念，还是我们真正感觉到的这个感性？还是我们整个身体里面感觉到，还是我们自然宇宙里面的我们产生的一种反应？什么叫感觉？假真正你现在后现代来说，你真正感觉到那个东西之后，这就是整个宇宙只是通通包括在里头了。说一个具体，就像那个阿拉伊斯，什么东西从哪发展出来？什么叫做？显然它就是一个概念，就是说啊，我们可以知道一个对象感觉，但是这个对象本身不能单独存在，一定有一个认识它，它才是感觉。你不认识它，它就不存在。你摆了一个袋子在那边，你没有感觉，你没有对它形成认知，那个东西就是等于不存在，懂这个意思吧？所以要想使这个感性存在的话，一定有一个物性，换句话就是你知性，一定有一个东西使我们加什么东西给它，它才变成我们认识的一个东西。这个西方人分析的话，这个西方人很厉害了，确实。你中国人这样大而不当，随便就可以判断的话。我们都有先天性了，这是事实的，但现在中国已经失去那种。再反过来看西方人讲这个概念的这个词的分析能力是很强。那假如有一个对象，我们可以去认识它，那显然是我们加了一个东西给它，对不对？我们加什么东西给它呢？就这个是一个时空的限制。我们得到的一个对象，那对象一定在那边，它一定在一个位置，它一定在变化，可以走，我们可以拿它走，它本身也在变腐烂的位置，会有一个时空的作用控制，它在变，是我们的感性对象。但是假如我们认知它的时候，它一定更精确的是我们确定它，对不对？那个叫范畴，开了个范畴是来自样子。换句话说，你没有把这个东西好好的分类，你认识哪个？听懂吗？一个一个东西在乱蹦乱跳，就是你头脑里面想到的东西，乱蹦乱跳，一个一个就跟像白痴一样，是这样，是不是？所以你讲确定它是。知道的东西的，还有换句话，你有方法性把它涵盖了，把它固定起来，那个叫做范畴。好比自然数、热战数、集合数、无限大，不过现在有一个问题啊，这两个东西不是各
别的两个世界吗？一个世界在我的外面，一个世界在我的里面。我加给它一个形状啊，持久啊，或者变化啊，它才是它。它不可能停在那不动，对不对？但是这样子，这个中间怎么连接起来的？这真正看的伟大的地方在这里，不是感性东西。这个中间有一个东西被后来被太多的人拿来考虑讨论，但是都是不得要的。那个东西叫什么？那个东西叫图示 scale。 什么叫做图示呢？就是我们对象之间，我们有一种能力，不但知道范畴，而且我们有一种图示，基本上就是指想象力，这就是这个。picture 就是想靠我们想象力，我们知道有一回事，不大清楚，但是有它。具体来说，我们叫大理解；不具体来说，在想象里；更具体来说，叫做一个图示，可以控制对象，可以把那个悟性和那个感性连接起来。那是靠另外一个，你看这个根本叫什么？怎么会有的知识论？中心来说，没有图形表达就没有知识论。懂这个意思吧？所以这个图形表达，为什么康德这样特别把它指出来？因为拼音文字里面没有图形的，它把图形消除掉了。什么地方保留图形啊？就象形文字里面的保留图形。我们中国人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不可以舍弃图形。就是不能舍弃，不设计一个符号，就是那个本体。实际上，中国人的这种想法比康德还彻底。康德还是给咖啡一个 idea。中国假如写"天"这个字，它是个图，不是一个字。不要搞，不要。那个图，这个全部一个本体。所以，真正的图是这个意思。但是这种图形表达在西方没有了，它是拼音文字纯抽象思考，所以才一定要靠知识论这个复杂的这个关系分析出来。你用文字是二次内反，你没有图形，你不能够形成讨论对象的知识，你没有这一个统合能力，你就没有形象的知识，就没有属性。我再不能再说太多，说到你妈的，你不是我。所以我主要是告诉你，康德是有这种，没有知识论这个科学的知法保障，但是你有了知识论，却要靠图形表达。图形表达是线性符号思考里的抽象拼音符号里是没有的，而这个图形表达在什么地方？通通的线性。不过，哎，我这样说大家可以接受吗？这个我觉得这个不了，想这种需要上学就可以了，这是我喜欢的，这是有点自由的，想到哪里讲哪里，这个也蛮有条理，不符合中心思考，不符合基本，知道吧？意向逻辑，中国的学生天马行空，但是不是你班的那个太过分了。所以，假如你要想完全懂这些东西，不是说它不好，它明明这个成果摆在我面前，但是它的缺失，它需要分析，它分析的依靠竟然是图形。而图形是刚刚好是象形文字最大特色，就
根本不可以舍弃独行，所以我不能抽象思考，根本是没有理论，没有抽象思考，一想就想到一些人间的什么，或者一下就是我体会到什么东西，讲得好听一点是，我们得有良知如何如何，要么就是啊，即兴算卦，要么算卦。那个都不是很好的方法，这个文字也有发展出来，那个不是很不好的方法。所以要懂这个问题，一定要懂得图形表达，不过图形表达一定要懂得象形文字。但是，象形文字在一般来说，在1500年，在甲骨文，那甲骨文不是很我们想象当中。很标准的东西。第一，它是那个啊，什么字？什么字？记，我在吃东西。象形表达要分成两个大的阶段了，不能够一概这样看中国了。一旦变成文字的时候，我告诉你，没有文字不是线性的，懂我的意思吗？我们是不是一个字一个字在说？我们文章是一个字一个字连接起来，什么东西线性的？线性往前跑也是像其他的。拼音文字一样，你也有矛盾，你也有极限，你也有不可知。换句话说，你要想用线性的东西表达你抽象的东西，在某程度里面是有效的。你说完全了解开始和终点是不可能的。所以中国文字也是一样，你到甲骨文的时候，那更不是我们用的这种文字。所以甲骨文的人没有图形的问题。因为什么？他是用那个骨头和那个龟壳用刀子去刻的，要么就用笔，据说有笔的，描的，有颜色，有红色。所以那个文字在中国来说是甲骨的时候，那不是我们讲的这种文字，那是战国，那是皇家个别操作，不是我们。像两个流域到埃及不是最通用的文字。假如要讲中国真正的文字，应该是周朝大篆。大篆里面确实保留的图，保留了什么图？是纪元前2000年到3000年，或者3500年。所以从大篆里面再变到魏晋唐朝，这就是我们现在那个文字的楷书。我告诉你，楷书里面没有图，虽然那个马还像马，不要忘记它是一画一画一画，它不会把马腿怎么样，马肚子可能没有的。所以楷书里面也它只有线的。我们不叫线，我们叫做画，没有图。大篆以前有图，没有笔画，那些笔画是不定的，那图也是不定的，但是具有一种整体感。所以我们可以确定说，大篆里面有图，甲骨文里面没有图，楷书里面没有图。有意思吧？所以你真正要懂中国文字，你说你比线性文字高超，涉及人整体的问题，哎，好好了解中国的文字本身呢。我简单这样说你就知道了，中国这个文字啊，一定要倒回到纪元前3000，至少3000年。这3000年到2000年的时候。这个我们叫做
非常时代，非常我们就叫做龙山美女。我告诉你，这个时候没有文字，没有文字的时候，那个图才是真正的图。你有了文字，你再画一个图出来，那是文字线性里面的图，不是象形的那个图。象形那个图，它指的是字体、本体。所以，因为我懂这个东西，所以我在《星象学导导论》里面第一章就讲了一个字体。字体没有什么，就像荆州人一样的，找那个树的根基础的。字体就找我们所有知识的基础。就是你没有说出来以前，那个东西就存在了。我们没有语言，没有文字，这个宇宙也存在。很多艺术，真正艺术家都懂这些事，不要说别人，这个丢出来都懂。这个台湾很多艺术家都懂。所以，假如说我们说拼音文字都这么好，有这样的缺点。它的中心点是在于用了抽象思考，取消了图形，刚刚好图形是象形文字的中心。但是要懂象形文字里面保留的这个图，至少要分出来。龙山文明的时候是一个时代，2000年到1000年或者1500年的时候。甲骨文是一个时代，这个不算，这个不能算，对不对？一直到那个应该是1100年或者1000年的，这个什么时代？周朝。周朝里面这个图变成什么东西？这个非常重要，这是孔子直接儒家演变出来的根本了。都被大家忽略，没人管这个事。这个图的最后演变的结果，具体用文字表达它的话，这个叫做礼乐的。而礼乐来分于乐重于礼的，天地之和的。就像庄子讲的有天籁，就像那个希腊人讲的 cosmic music。宇宙里面这个运动，它有声音，你听不见了。什么人听得见？是真人听见。这庄子说了的。所以，这假如礼乐你不懂得乐的时候，你就不懂得真正的周朝。因为乐是那个礼比较接近于图。图在公元前3500年，但是我不要忘记，我们真正懂图的时候，我们会懂那个图以前的文化，什么东西？声音、语言。所以你就知道，象形文字、拼音文字差别是这样复杂的一个过程的话，你才会知道拼音文字有抽象思考。把声音和符号连接到一起，他知道了两种伟大的文明，科学是其中之一，还有两种。他把与图形更早的音乐理论化发展出来，这个就是我们现在讲德奥文明，威尼斯、意大利慢慢演变过来，甚至于从那个十一世纪加拿大。就是这个什么是吧？第大哥李坚和那个迪奥多西，最早就是君士坦丁嘛。君士坦丁还没有，他不能算西方音乐的来源。大概大哥李坚、迪奥多西、东西罗马分裂。东西罗马分裂就是知道，西罗马是476。就是迪奥多西把那个他的王国
魔法帝国分成两个，一个给大儿子，一个给小儿子。大儿子就是欧洲，就现在的欧洲国家。小儿子就是土耳其到伊朗这个地区，就东欧。西方的音乐之所以发达，是因为东罗马时间比较久，一直到1453年，对不对？所以一直延伸到那个东正教呢，俄国呢，从那边阿美尼亚、俄国、土耳其，这里一直延伸到波斯尼亚。它里面有一个中世纪的文明，对不对？里面有个中世纪的文明，最重要的一种是音乐开始发达起来，教会、教堂。但是只靠宗教音乐没有，不可能有贝多芬的，不可能。但是，我说那个你不懂世界文化史，你就不懂这个，就知道我下播了。所以这种情形一直要延伸到文艺复兴14世纪的那个教会慢慢没落，那个贵族和中产阶级要兴起的，从意大利才出现的两种比古典文明、比宗教和那个希腊更有广大意义的，一个是科学，一个是艺术吧。这个科学和艺术发达之前就是天主教，就是君士坦丁，一直到第二波西艺术，这1世纪一直到1453年，这个里边应该文艺复兴就是理论的开始呢，就是那个人间的音乐开始，从那个教堂变到人间。技术法乐器人声变成器乐曲，从统统是从意大利发明的。什么意思？他们爱好理论，爱好那个抽象思考的创造的。你们想想看，西方的技术法和那个乐理多么麻烦，就是那个巴哈他写那个平均律48种。那个调式音乐的最标准的，对，这个里面你说它好，说它坏是另外一回事。它是三个文明加天下，古典音乐、科学、基督教。什么原因？真正基本原因是抽象思考和那个批评文字。没有理论的时候，我也得到一个什么？调式的，是不是改革这个教堂的音乐啊？所以这个音乐它太简单了，符合我们中产阶级。中产阶级没有什么，一开始音乐也是简单的，就巴洛克，巴洛克都跳舞的音乐。那出了一个巴哈，出了一个维瓦里和那个谁，和那个艾米莎。才把那个音乐大肆的扩容，考出来一个，考出来那个阿迪，斯卡阿迪，放了三个，然后才是我们现在讲的这个古典音乐的巴哈这个头，这个头，潘德尔，啊，还有一个，啊，还真的。你看那三个，借这三个才出现贝多芬这三个三 B 啊。你看这个中间什么东西，那个乐器改良、理论改良，那个人声变成乐器，使乐器模仿那个人声变成一个交响乐团，这个复杂的不得了。所以这也是音文字造成的，对，没有音文字怎么可能的？那个中国的音乐到现在从来没有改过，多好呀！什么听都像地方小曲，什么听都像在地方间过年时候演奏的音乐，习
怪，我中国人怎么找的？大陆中央美院、中央音乐什么什么，怎么听说现在有得世界奖的现代音乐中国人有了？我没听到了，听到了，那已经太晚了。因为你没有出现过斯巴达，你没有出现过安德拉，没有出现过这种，没有严格意义的音乐艺术。所以，科学、音乐和基督教是拼音文字的三大要素。这三个你没有弄清楚，你说你懂西方文化，我才不相信。你要懂这三个很简单，抽象思考、理论和拼音，那怎么办？先懂希腊文。我一个人代表一个，那个叫做 Brian Ross， 他也是宗教，也是艺术，也是数学。根源的话，和典型就是音乐，他不是魔法，应该是 Brian Ross。所以，当我们说他有优点有缺点的时候，这是非常复杂的问题，我很简单讲说一说。那同样的，你碰到象形文字，它可以3500年到今天，世界上所有的其他象形文字统统被消除掉，只有中国象形文字被留了下来。你不认为这是一件简单的事吗？还可以和拼音文字来一争上下，占上世界舞台。所以你假如不觉得中国文化了不起，西方文化盖遍全世界，西方的真正的优点你要弄清楚，西方的缺点你要弄清楚。同样的，反过来再看中国的时候，确实现在有一个机会可以翻身了，但是你怎么走中国文化？你按照周朝以后来懂吗？没有人这样去懂的。你按照春秋孔子来懂吗？有没有弄清楚？没有。所以你要把中国哲学文化弄清楚，至少从春秋战国，对不对？春秋战国就是孔子了。好了，他全上教来了吗？所以我们刚才曾经看我们那些老师，讲的天花乱坠的，话我们都是怎么想也不对，怎么把那你听也可以没有讲出来，没有和西方文明做过比较，没有和世界文明做过比较，这个中国文明就突然之间就天上地下就逃回起来，确实有非常特殊而胜过拼音文字的地方，在弄不到，所以我才花了27年功夫在了解的。因为什么？因为我没办法来讨论，就中间的大学时候那些讨论那些问题，我也和他们一起，没有办法，我好像我是个局外，所以我非常了解，因为 community 那个 stranger outsider， 所以后来我在想说，哎呦，要懂中国文化这个东西，你不把心中弄清楚是没有办法。西装弄清楚的话，至少愉悦你要把颠倒过来，对不对？你越颠倒过来，把这个越恢复到心上学的程度，那通通在龙山里，就是没有文字的开始，中国象形文字真正成型的时代，可以和愉悦定价称得上。三大文明基础有另外两个，你们都知道，但你不知道什么东西。理解对不对？一个图形出来的。另外一个就是孔子说：“为阳为大为天。”不是“天”这个字哦，这个字用的最多的。后来是在战国以后，乱世以后，有些学者，到董仲舒更不要讲，他根本和中国原来那个谣言一样，
原本的那个易经了，不是现在这个易经了。对，我在改写老子的问题啊，那原来是三画的，不是六画的，是天，天是个人的，你月不是月的，是月的，是天的，这个天来自于这个天的，这个天来自于这个意义的，但是不要忘记，这两个东西通通在没有文字的时候就建立的，是龙山文明的，也就是在尧舜的时候，我不知道大家怎么去读诗，其实挺辛苦，所以象形文字的图的问题和拼音文字是这样不相同，我们一定要追回到中国人连象形文字还没有成立以前的图，才是不受线性思考限制的非文字非线性的真图，那个真图代表叫做天和三画，本来那个更不是这个字，不是这个字，也不是这个结构，它是一个图。然后不懂那个龙山文明，我告诉你，什么老子、孔子讲的都是，哎呦，不能都是乱说的，实在你不晓得那基础在哪里了。你拼音文字没有到希腊两个流域，你不知道它基础在哪里。你不到拼音文字，你怎么知道那个西方的音乐为什么这样发达？你科学为什么这样发达？你不知道，跟我也不一样，可不可以求解一下？所以下面就讲到中国的印象逻辑，是在纪元前2000年到3000年内，那根本没有文字，谁去管这种事？哦，那也行。